就是两个那个加长支撑杆脚垫轮的文档圈上面的螺丝，就是那个高文档杆的，这是置物板螺丝，这是加长支撑杆的螺丝，这四个是装脚轮的，这几个是床板，这八个是那个床体螺丝，加一个安装工具，这是文档圈、文档杆、文档，这个是固定床头，折叠床头，折叠床头，折叠侧栏，固定侧栏，床板，置物板，总共就这么几件，还没安装。固定床头下来，注意安装的时候防脚头上朝上面。
你的。